The sun, stars, and moon, all feeling brighter, breath feeling new. Do what you do. 这个天空一直降落在树满载的火机上，但是之前全在灯号位置面前停留在座位。我们刚过来移民署，要准备拿行李，我们要准备出的机场。哇，外面好多人，从下飞机一直到出来拿行李，会有喇叭。一直到出来这边大概要花1个小时，今天人还蛮多的。我跟你们说，我已经是这个月第2次出现在这个地方。为什么？我上次呢送了铁娜跟悠悠来嘛，他们已经在这边快2个礼拜。那中间呢，我有飞回台北，这一次我又特地飞回来，我们打算呢要跟我老公去突袭他们。你是要来看他们房间有没有整理干净吗？就是看他们有没有认真上课啊，然后也跟老师稍微问一下他们上课的情况啊。当然最重要是看一下房间维持的怎么样。我们也算是第一次跟小朋友不在同一个国家这么久但是我觉得他们好像过得蛮好的，因为我每天都跟他们聊天，然后讲电话，就觉得他们蛮自在，还是他们就刚刚留在这好，我们就不要来接他们，这样好像也可以考虑哦。菲律宾呢，真的是除了新加坡之外，我真的最熟悉的国家。我一下来就已经觉得说啊，一切都完全不紧张。可是这边啊有一个问题常常发生，对不对？我觉得这边最大的问题就是网路，菲律宾的网路真的是很烂我跟你们说，上次我跟悠悠呢来这边游学1个月，我们的SIM卡呢甚至是去电信门市办的。它呢，不管是开通还是加值，都超级麻烦。而且你们知道它的网速是怎么样吗？看天气，天气好才有网路，天气不好就没有网路经过之前的经验呢，我现在都会直接下载 J100的 eSIM。它呢下载好 App 之后呢，在台湾就可以一键开通。你下飞机一到菲律宾，马上就有网路可以用，你就不用再跑门市去开卡啊、储值啊。非常非常的方便，重点是你就不用再换卡而且像我们家通常网路就是我老公一个人会搞定我们家4个人所有的网路，但是这一次呢，我们自己来菲律宾呢，也没有跟我老公求救，因为呢 J100 的 App 呢，它可以自动侦测是否能够使用eSIM。我觉得对于像我们这种网卡的新手非常的友善，我再也不需要我老公了。我怎么没有价值了吗？很简单啊，我不需要你啊。那像这一次呢，铁娜跟悠悠来菲律宾已经2个礼拜了，那基本上他们都在学校，用到网络的时间呢，其实基本上只有平日的晚上跟假日要出去，因为学校都是有 WiFi 的。那我觉得 J100 很棒的是，像这样子的情况呢，你们就可以选择像是流量型。像我自己呢，前几天送了他们来，我用了这个流量型的，还没有用完。这次呢，再回来的时候还有剩，就可以继续的使用，就不用一定要买吃到饱，你就可以依照自己的流量选择。因为像我短期来的，真的用流量型的就比较适合。AP 里面啊显示的很清楚，现在用多少流量一目了然，直接在 APP 里面加购就可以了。对啊，你看都可以看得到，我还可以用21天8个小时，我的流量还剩多少都看得到。像我们最近去了新加坡、日本、菲律宾，全部都是使用 J100 的 eSIM， 还有最先进的 eSIM 技术哦。提供漫游的服务的电信公司啊，都是同等级的，会自动判断选择当地最优质的合作电信商讯号，网速啊非常稳定。我觉得最让我印象深刻是上次我去日本看 GD 的演唱会，现场4万多个人呢，我要传讯息，我要发照片，通通没问题，它的讯号稳到不行。经过这几次的经验呢，我对它非常的有信心。J100 呢，它在全球138个以上的国家都能够使用，而且呢，它在全球100个国家以上都有提供免费的试用，所以呢，你先用了，你觉得好用，你再买就好了。对，不论你在哪里、什么时间啊，还有提供24小时的全天候客服，都能立刻结束。服务等级啊，跟漫游技术与电信公司一样，我觉得非常的贴心。最后，好康一定要跟大家分享折扣码 DADDY2025，现在使用就可以享用J100有7折的优惠哦。7折差很多相关的资讯啊都在底下资讯栏，大家可以去看哦。在去突袭天娜跟悠悠之前，我们要先回饭店放行李，现在先叫 Grab。我们这次要住的是万丰酒店，叫到嘞，建车站在那边，然后等 Grab 啊是在这里。这边到万丰酒店是216 peso。这车来了，是一台头塔。我们
峰酒店，从机场过来大概是20分钟左右。Hello. Okay, thank you. Mr. Joe, reservation is for 2 nights. Yeah. You check out on 26. Yes. So this is a standard room with 2 single beds. Yes. And then this is a registration card. I can see here you are titanium unit member. Thank you Yeah. for your loyalty. Can we check phone email is correct? Yes. And then sign please. Okay. Do they have any upgrade or not? For us sir, here in Fairfield, there is only one room category. Yeah. Okay, that's okay. Then your reservation is actually our room only, no breakfast included. For here in Fairfield, in Asia Pacific, especially here in Philippines, breakfast is not included with our benefits. Oh, cannot choose. Yes. Oh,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Going to the rooms this week. 我们今天的房间是825。这间万丰啊是只有一种房型，所以不会升等，就是看当初选的是单床还是双床。比较可惜的是它没有给会员，就是我现在是钛金会员，没有再另外给早餐。我们的房间到了，我们刚进来，这边有给我一个欢迎的小点。菲律宾的车啊，真的很多，而且路况就比较普通。我们刚在饭店休息一下，吃饱饭，然后要去找天南跟悠悠了。这样路况很差，你忘记泰国了吗？泰国我真的印象就是点跟点，有的时候我们会直接睡在车上对啊，它那个才是真的超久，我觉得这还好，都还有在动。而我指的路是路很差，是路面。哦，路面嘛，对，菲律宾的路面比较差。我觉得我更在乎的是路况。哦，就是有没有塞车的。对啊，这超重要的因为你有时候在塞车的时候，你的时间就浪费掉，因为你可能是来玩的。可是我觉得菲律宾也是很塞。到学校了，又跟天娜这次是念 GLC， 从阿拉坐过来，其实还蛮快，10分钟左右。而且他们每天都有校车可以去阿亚，所以如果你放学想要去买东西啊、吃东西，超级方便。你要准备进去了，前菜来过了，我是第一次来，然后他叫我们在这边坐，我们不能直接去房间突袭吗？不行，不行。没看到吗？我们是来观光的，他可能要确认，就是一下是不是有这2位。但是刚刚他讲的一副知道，所以我觉得应该等下进去没什么问题。等一下，等台湾经理出来。刚才我们换了识别证。没错。我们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房间到底有多乱，来突袭一下小朋友。但是刚刚台湾经理说他们有特别打扫房间，所以我想应该是不会乱到哪里去。对，这边有人会定期打扫啊。1个礼拜会有1次啦。对，他会换床单啊这些，而且垃圾会每天收，你也不用拿出去，他会直接进来房间帮你收，超方便。去突袭一下小朋友。我觉得他们，我非常期待。7楼男女共乘，但是男生只能搭那台电梯，女生只能搭那台电梯，它就是这么分开。所以我不能搭这台电梯。不行，你只能搭这台，我只能搭这台。哦，我只能搭这台。好，结果比你还快。很正常，因为我们刚刚那边停了3层。天啊，跟优的房间是725。下大是最后面这一间。这边 view 不错，很安静，安静。也没锁门，没锁门，夸张。独行。你们2个为什么在滑手机？不知道在干嘛。为什么？你们2个很夸张，没有锁门哦。我们以为你们在念书，结果你们在干嘛？玩手机啊！我刚上课我刚上了课8分钟，不能滑个手机。下课帮我8点起来上课，上到现在。这边是零食，买了很多零食这个是他们自己买的，这不是我买的。我买的比较健康的都还在，他们都不想吃。这边是衣服，还好啦，没有很乱啦。哟，你真的是
哎，穿反，我裤子都穿反。你衣服要穿反了。我没有穿正过啊。重点以后你已经2个礼拜没有回家，有想家了吗？还好，我之前不是带过一个？还有有没有交到新朋友？没有，还有没有交到女朋友？没有，哦，都没有。你都没有去交朋友？没有啊，就上课下来就滑手机了，然后去上课要滑手机而已啊。哎、你们2个，你看钱就这样摆，哎、感觉你们很必须啊！哎呀，而且这是新加坡币因为。我前面有新币，但有另外一边拿来放菲律宾，所以我就只好拿出来放，会混在一起玩。哎，小姐，你以为这个10块是很小是不是200块。 ？200多，你这边放这么多10块，很危险哎！Oh my god，你们真是过得太随意了吧？天哪，有想家了吗？我觉得台色蛮不错的。我看吧，你看吧，我就说就像，我觉得你影响到我的睡眠了，你可以离开了。对，你看吧，我就说其实帮我们下次报名半年啊，下次就直接在这边我半年。觉得他们好像不需要我们、对啊，我就说他们现在不太需要我们，你就一直绕圈。我就一直绕，我们还绕了2圈吧，2、3圈应该有。哎呀，很大哎。而且我们是35分开始走，所以你们每天都有去阿拉，2天去一次没有，我们是总共去2天。总共就去2天。啊，所以昨天有去啊，昨天也是为了吃东西。我跟吃 Jelly。我们只是都只是去吃东你西，前几天原本要去，我们有一天原本要去一次餐厅，结果走错家店。就是我说的那然后去了一家贵的店，但是那边风水看起来蛮好看的。就是帮你有拍照的家店。嗯，没关系我。们刚在聊天聊了一下，现在搭 Grab 要去吃饭，我们坐到一要台，去吃一间意式餐厅，从小红书上看到的。对，而且我们坐到一台货车，哎、第一次坐到货车、哎，之前都是坐到轿车，怎么了？那鸟巢把鸟巢梳好。把鸟巢梳好。安亚拉蛮漂亮的，中间有个像花园的。我们在网络上是看到前面有一间意大利菜，这间我们没有吃过，第一次吃，想说吃吃看。一开始它就上了面包，还有橄榄油。我们点了一个生菜沙拉，大的超大，感觉我们很会吃哎。不过我们4个人这样分的话，其实还好啊。中间顾着聊天忘记照，我们还点了一个猪排，然后这个是天使面，好吃吗？哟，超级好吃，好吃。真的很小孩味。很无聊，就是番茄的味道，番茄蒜头，然后油，就这样，很简单。云南还点了一个千层面，哎，我终于找到暗红色的帽子，找好久了。一直想要买一顶暗红色的帽子。以后你不是要买那顶因为蓝色的？你介绍一下你买哪一顶？我买这顶，勇士的，勇士的，因为我最近喜欢勇士队。我们后来买了2顶，先才买了这顶，又买了这个勇士队。哎，他戴这个头型很好看。他戴起来的时候感觉脸，你看是不是？因为他脸是长的啊。你那动作就还好。你不能摆一个帅一点的 pose 吧，就好好戴，然后摆个帅一点的 pose 就好。然后这是里面那个的，对，我们来逛超市，边超市很大间，要来买些水。我们搬了斑斓水，这一瓶10块披手。2位我们要走了，拜拜。有手机就没有爸妈了。我们刚进来的时候不就是这样吗？我们刚进来就对。刚进来的时候不是这样。早安，现在早上的9点半。哦，它这个门关起来超大声。我们要去吃早餐，现在还在处理工作的事情。我们昨天真的是昏睡，因为昨天来菲律宾的时候是早上8点的飞机，所以我们4点就起来。晚上大概只睡2个小时，然后在飞机上又没有什么睡啊。昨天有去找小朋友一下，就昨天睡的时候，我们记得是9点还10点睡到今天早上9点，睡了快12个小时。有没有睡饱，亲爱的？也睡饱。我昨天9点就睡了。对，是要现在你起来也是9点。9点睡了12个小时，对我来讲，这是一件轻松平常的事情。是我觉得很理想。我跟你讲，如果我办一个睡觉比赛，我一定会得奖，非常的有信心。人家都说，如果年纪越大，就会越睡越少。我觉得一件事情，你知道吗？就是我肯定就是年轻人，会睡超久。咸菜真的是很会睡觉，很会睡觉。其实我自己觉得它大厅院是属于比较温暖的，这边有一些灯蛮漂亮，整个是以木头颜色
为主。这边有一个休息的区域，然后那边啊有咖啡可以拿，很温暖、很舒服的颜色。大厅这边有卖伴手礼，这边有莱姆酒，你看它这个酒很漂亮，很漂亮。可是我戒酒了，不能喝。大家有听到他讲的，我们截图起来。截图，然后给大家看这个大厅是这样的，很舒服，很像客厅的感觉。然后早餐是这个区域，哇，早餐还蛮多的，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早餐。这边有一些水可以拿，然后中间这蛮高的，这个可颂太可爱了，好可爱哦。这边有可颂，还有面包，这边啊有抹酱，面包类蛮多的，有一些麦片。麦片旁边这边有咖啡机，这边是他会帮忙准备的，然后这边有水果、优格，我觉得东西还算蛮丰富的。这边是水果，这个是什么啊？粥，粥是粥。这边有现点，这个是蛋，你刚有点蛋对不对？有，他还问我是不是每一种料都要加，我说都要 everything。ABC， 然后这边还有一个 noodle station。你要点蛋吗？我可以帮你点。好啊，2个 Chinese side up， 然后那边还有培根，这边啊有松饼，中岛这边还有玉米、蔬菜，那边还有马铃薯，这个是鱼肉，上面这是大鱼干。然后这边有鸡肉，这边也是一个炒肉，冰箱里面也有饼干跟一些果干，这边也有沙拉类的，这边有拌好的凤梨，上面啊有生菜。我在影控给大家看一下我吃的早餐，有生菜、肉，还有坚果。我还点了2颗蛋，这个蛋有点丑，咸菜煎的蛋也不太好看，可是它的早餐比我想象中的好对，也比我想象中好，因为我们就想说是万丰嘛，然后我们又在菲律宾，虽然这样讲好像有点过分，但是它真的比我们心里预期的好蛮多了，因为很多甚至比较高阶的酒店也不一定能给出这样的菜色。而且我蛮喜欢它早餐的区域，还有落地窗，然后摆植物的方式，我觉得也蛮喜欢的。它真的感觉蛮温馨的啦，空间不大。但老实说，这间万丰的位置没有到非常好，不过里面住的人比我们想象中多。你帮我吃这个，我很多的。哦，不要吃这个，你吃小分。这个椰奶味很重，不是不好吃，我说我不喜欢椰奶。就是不好吃才给我吃。我不喜欢椰奶，不代表你也不喜欢啊。其实它都很正常，但他们的食物就真的比较油，比较咸。可是我觉得还不错啊，他们因为人力比较多啦，像咖啡啊、蛋啊都有周边服务。他们都是你点好，他会送过来。OK，Thank you。然后来了一个我们没有点的东西，这是什么？他自己送过来的，像西瓜汁。里面有姜，喝了之后你的表情就会姜这种。Oh my god， 我不喜欢，这个也给我老公。所以来突击小孩有什么心得吗？他们来得太短了啦，下次要送久一点，给他送个半年。让他们感觉自己过得很好。对啊，而且天哪，我有看到他有交朋友，就是他们已经有交换，就是互相联络的方式。然后有约要一起做什么，我就觉得这样很不错。因为其实上一趟跟他们一起去游学的时候，他们就完全没有交朋友，因为爸爸妈妈都在嘛，就很不想要跨出那个舒适圈。但这一次我就有觉得说，没错，我们就是让小朋友自己来才是对的。因为毕竟天娜也高中了啦，然后悠悠啊也是国3了，对，其实慢慢都要有自己的交友圈，有时候我们一直跟着反而不太好。对，然后我们这一次有觉得说，他们自己上课是有一些心得，他们有自己先跟我们分享了一些，但是我觉得听他们讲会更有趣，因为从他们嘴巴讲出来的时候，我们真的也是笑到不行。然后 GLC 的位置啊，我觉得它真的非常非常的方便，可以完全理解为什么非凡游学会推荐我们去 GLC。因为它的游泳池真的是很不错，然后它整个大家交易的空间也很棒，然后它的餐点其实我已经吃过，我觉得都算是合口味，然后它的住宿环境真的也还 OK。那我们之后会有一支完整的影片介绍 GLC，大家可以继续 follow 我们的频道。这次整个来说，我觉得小朋友有觉得更自在，因为已经习惯，已经第3次来了。对，小时候是第1次，小时候那次有点怕怕的。我们其实呢第1次来
来菲律宾是2017年哦，到去年我们完全没有来过菲律宾，就是因为我们对它的印象极不好。现在真的改变蛮多的啦。对，就觉得真的差蛮多，所以我们在这么短的时间来，已经来3次了。从去年到这一次，我们已经来过菲律宾3次了。而且接着我们还要去长滩岛，没错，就觉得非常的期待。应该说这几次的旅游经验对菲律宾的印象就是大大的提升。它其实离台湾很近，2个多小时就到了。从7月1号又开始免签，对，我觉得大家真的可以考虑来走一下。我会出一支，就是如果你来菲律宾要做什么，推荐大家可以做什么的影片，大家可以参考。我们刚吃完早餐，刚才有签单，折扣完以后，因为我是会员有折扣，是1根600peso，就大概300多台币，价格啊不算太高，而且我觉得蛮值得来试一下的。我们现在在6楼，想要来看看它的游泳池跟健身房，对，看一下它健身房好了，等下再去游泳池，要逼一下房卡。门禁很森严呢。对，而且现在目前里面没有人呢。我们想去晒个太阳，所以刚换了泳衣，进来他的健身房看一下。他的健身房没有到很大，不过还晒到太阳。这边有一些自由重量的，然后这边也有重训的机器。哦，这边有联动外面呢，直接联动游泳池。现在走出来，到户外的泳池空间。从我们房间就可以看到泳池，总共有2池，有一池这池啊是给小朋友的，上面还有一池比较长。我们可以去那边。对，去那边晒太阳，这个大概有20公尺左右，还不错。我们找了一个旁边的位置，稍微休息一下，工作一下，从这个角度看过去泳池，这样。最后，我们来开箱一下这间万丰酒店。这间万丰酒店呢，我真的觉得其实它比我们预期的都好蛮多的，除了位置比较稍微远一点之外，它价位大概就2000出头啦，一个晚上，所以价格啊，我觉得也算是合理。它的房间呢就只有1种，那我们的楼层呢是在8楼，但是它总共好像也就是只有9层楼而已，算是蛮高的地方了。一进来右手边啊，这边有冰箱、保险箱，还有一些简单的茶品。那它这边呢有一面全身镜，这个镜子呢它是有轨道的，虽然它的衣柜是开放式的，不过它是可以有一个轨道的。可是我个人蛮喜欢这样的设计，因为啊它整个平台啊非常的长，所以啊如果你有在放行李的话会很方便。再进来的左手边就是浴室，它的浴室其实就是简简单单一个淋浴的空间，那这边呢它有它的洗手台。那它的镜子哦是做整面的哦，在这个厕所啊，你看哦，你在这边把衣服脱光的时候，是每一个角度都可以看得到自己的。所以你昨天晚上有脱光看自己吗？我昨天要脱衣服的时候，就想说啊，反正我老公在那里看不见我脱衣服，然后我就在脱的时候，我发现不行因为这镜子会看得到。其实你看那样子，好像还是看得到我，所以我又默默把它关上。给你老公看一下会怎么样？不是就觉得好像有点太赤裸了，没有想到这不如就是没有达到我的预期，本来想说这样子已经就是都看不到，结果没想到还是看得到哦。然后它整个配色还是比较温暖的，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地板，它是瓷砖，一直延伸到浴室，都是用木头颜色的瓷砖。对，但是他们这个缝很大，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它的里面的厕所其实也是用同一块，然后它那个缝就是感觉很大一个洞。对，它没有泡澡的地方啦，可是它淋浴的空间是这样的，给大家看一下。我是觉得它的水压算适中，不会太弱，也没有太强。我觉得还 OK， 但是我其实一直很介意它那个缝很大。为什么？因为就可能有点强迫症。你从这边看哦，它的那个瓷砖，每一个那个水泥都铺出来，就很像白胶涂太多，然后那涂出来，你知道吗？对，每一个缝都可以看得到，我就很介意。在洗澡的时候，看着那个墙壁，然后就很焦虑。因为这样子啊，的确是比较容易卡脏东西，给大家看一下，所以它也是有它的小缺点。然后它的空调呢，是用 Hitachi 哦，对，很不错哎。现在都是用这种触控面板，我觉得很棒。对，不过它的风扇是稍微比较大声一点的。那边有一个沙发，
然后电视在这边，电视大概就在50寸左右吧。那这边呢，它的床是2张单人床，但是是加大的。我们2个昨天睡完都觉得它的床蛮好睡的，软硬度适中，很不错。对，不会太软啊，有时候很怕很软，它的是不会的。对，但是有密集恐惧症的人，对于这个被子可能会比较难受，因为你看到一个一个洞。我昨天在看的时候想说，就是它有很多一个洞包，就是看了有些就是觉得这样。你已经密集2次了，我厕所也密集，床也密集。就是没有厕所那个是因为它那个水泥都已经涂出去了，好不好？哦，那不一样的东西。然后我们这边的 view 是还不错，往外看啊，其实就是游泳池，然后再往外看啊，其实就可以看到岸边那边了。这边刚好建筑物都不是说非常的高，所以你可以看到很远很远的地方。没错，然后我们昨天办公啊是在这边有个小圆桌，可是椅子的部分呢，就只有1个人可以坐，然后边办公。我们要离开这间酒店了，最后讲一下心得，你觉得怎么样？以同样质感，然后同样等级的万豪，在菲律宾这个价格非常的棒，完美。对，而且它的早餐呢、我觉得比想象中的好吃。然后游泳池我觉得也算还不错，就用的人不多，然后也有躺的空间，也晒到太阳。对，我觉得是蛮加分的。对，因为它是全新开幕，没有很久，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时间点来，我觉得蛮不错的。而且它的服务人员态度每个都蛮亲切，就是看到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跟我们打招呼。对，因为在宿务来讲啊，万豪系列就只有2间，另外1间就蛮贵，这间啊就属于比较 CP 值，可是就离市区稍微远一点。另外那间你不能拿来做比较，那间叫度假村resort。对，好了，最后大家记得 J5 用起来，我是真的蛮推荐，他们网速啊很稳定。下面啊都有我们的折扣码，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Like the moon needs the sun, we don't care about the